8月21日，我国首次对外出口高铁列车全线采用中国技术，一经建成，将成为东南亚首条高铁线路。事实上，早在5年前，我们的高铁就有一次走出国门的机会了，同样也是在东南亚，契约对象是菲律宾。然而那一次，尽管我们的技术水平已经足够，但却被菲律宾嫌弃质量不行，还被日本抢了订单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欢迎来到科普启示录，我是小强哥。2017年，菲律宾和中车大连公司签订了一个5.4亿人民币的大合同，从我国订购48节高铁车厢。我们耗时3年之久完成的大工程，交付一个星期之后竟然遭到解约，口口声声说我们的车厢质量不达标，还要求赔付高额资金。咱们当然也不是吃素的，你说有问题就有问题吗？中车大连公司立刻派出专家赶赴菲律宾重新检查车厢质量，结果可想而知，并不是我们的问题。但是菲律宾也不松口，当即提出要求第三方检测机构复检，并找到了拥有同样技术的德国来检测。他们当然希望德国和他们一样，故意鸡蛋里挑骨头。然而事与愿违，德国非常公正，不仅肯定了我们的轻轨技术，还对我们为了适应菲律宾高温高湿环境而使用的特殊工艺赞不绝口。即便如此，菲律宾依然不肯善罢甘休，明摆着是想和我们解约，这才反过来诬陷质量问题，属于是先射箭再画靶。后来菲律宾再次提出要求，让联合国质检机构再检，我们深圳不怕影子斜，再次答应他们的要求。更令我们出乎意料的是，联合国质检机构的结果还没出，菲律宾就直接把与中车大连公司的合约撕毁，并马上和日本签订新合约。问题出在哪里，也就显而易见了。日本不仅价格压得极低，还答应资助菲律宾上千亿建设地铁。菲律宾不仅违背了和我国的契约，还为了避免赔付违约金，不惜诋毁我国轻轨技术不达标，没有契约精神就算了，还是非不分，颠倒黑白，在当时引起了很大的骂声。但是贪小便宜吃大亏这话总是没错，菲律宾很快就栽跟头了。日本因为报价太低，故而使用假钢和不达标零件制造车厢，后果是菲律宾地铁运行过程中出现了摇晃严重、漏水等问题。同样使用日本高铁的英国也出现此类问题。菲律宾作为一个著名的旅游业国家，交通运营出现如此严重的问题，只能暂停运行，造成的损失也是非常之大。被日本坑惨了的菲律宾后面不得不厚着脸皮来请求和我国继续合作。通过这件事情，我们也对菲律宾的信誉产生极大怀疑，但我们作为一个大国，胸襟气度自然不凡，还是不计前嫌答应了和他们重新合作。当然吃一堑长一智，我们以后在合作的时候也更加小心了。今年八月，中国高铁重新杀入东南亚，一改5年前被诬陷的冤屈，彻底为自己证明。因为中国印尼有了第一条铁路雅万高铁，这条雅万高铁也是东南亚首条高速铁路，全线采用中国标准。作为一带一路倡导下中国和印尼的标志性项目，雅万高铁全长142公里，建成后从雅加达到万隆的时间将从3小时缩短到40分钟，预计2023年6月建成运营。雅万高速铁路设计速度350千米每小时，运行速度是300千米每小时，这个速度和我们如今运行的高铁速度相当，甚至更快一些。而对于印尼来说，中国更是其最大的合作伙伴。2021年，中国在印尼的投资已经达到39亿美元，算是非常大的一笔投资了。中国和印尼除了在高铁建设上合作，其他方面合作也不少，特别是在 5G 技术的应用上，印尼和华为一口气签订了长达5年的合约。我国与印尼早在几10年前就建立了友好的外交关系，顺着一带一路，我们国家和东南亚许多小国都建立了外交关系，共同繁荣发展。相信未来我国和越来越多的国家会像我们与印尼一样缔结长远合约，而印尼选择我们必然是看重我们的过人之处。中国近代落后了很多，曾经大部分领域我们都是跟跑，我们没有自己的技术，处处受打压，慢慢的摸石头过河，逐渐到了并跑。中国人骨子里就是不认输的，即使存在很多技术壁垒，有技术的国家也极力封锁不让我们学了去，但我们不放松追赶的步伐，到现在成了国际认可的工业大国，很多领域也实现了领跑，高铁可以说是进步最大的一个领域。如今中国已经成为世界上高铁系统技术最全、集成能力最强、运营里程最长、运行速度最高、在建规模最大的国家，高铁总体水平处于世界领先地位，5个最足以说明中国高铁的厉害。外国人坐过我们中国的高铁都惊叹不已。
2017年，菲律宾撕毁中国高铁车厢的合作，拒绝了我国。在2022年，又重新把175亿的高铁项目再次交给中国。这次估计是不会改了，因为我们的质量足够硬。充分考虑到菲律宾高温高湿环境，车厢容易被腐蚀的问题，大多技术难题都一一解决。没有哪个国家会用那个价格上新建设质量如此优质的高铁。印尼雅万高铁的建设是中国高铁正式走出去的标志，但专家认为我们也只是迈出了一小步，要真正走向世界，可以从以下四个大方向着手。首先，我们应该把我们的建设理念、建设标准、设备标准等等推向全世界，只有让别人充分了解我们的技术，得到世界的普遍认可，才算真正的走出去了。其次，我们的高铁还有一些障碍没有克服，最大的问题就是轨距的问题。中吉乌铁路一直没有建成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我国是1435，人家是1520，在轨距问题上应该形成一个国际共同的标准。除此之外，还要巩固和扩大中国高铁整体技术的良好发展势头。虽然我们很多技术已经够成熟了，但也有不足之处，这就需要我们虚心学习，引进比我们优秀的方面，与其他国家包括竞争对手在内的国家相互合作，互补互助，实现共赢。最后也是比较重要的一点，技术达到一个较良好的状态，也不能止步不前，要实时进行升级，并对已经建成的高铁实时监控维修，做好后期升级维护工作。雅万高铁是中国高铁进入亚洲的立足之地，这对中国制造的意义重大，并且可以借助高铁打开贸易的大门，开发资源。而更大的直接受益方当然就是印尼了，缩短雅加达和万隆之间的距离，加快了印尼人员流动，必然会带动经济更快发展。另外一方面也会促进印尼旅游业的发展，印尼位处东南亚，雅万高铁的建成也会带动东南亚沿线国家经济的发展，蔬菜瓜果也流通得更方便，不仅能促进农业的发展，还能促进东南亚国家的城市一体化建设，进一步延伸空间，缓解交通压力，增加东南亚国家的工作岗位。高铁将不同地方串了起来，人文交流、经济发展都会得到很大促进。高铁走出去了，人也就走出去了。你认为我国接下来还该接受菲律宾的高铁订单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交流。我们下期见。